我们现在要跟大家对接一下，这个是现场的，我们的一个全新开发的振动隔离与隔音效果，适用任何高频随机振动台，一个非常安静的箱子就对了。那我们先看一下它的表现，我才讲两句。没开始呢，不是还讲一段的吗？那这就是我们见到的那个振动隔离隔音箱，它的主要特点呢，就体现就是隔音效果嘛，跟它的名字一样，顾名思义。我从4点就讲它的特性，一就是它的隔音效果，一会儿我们可以展示一下，里面放一个音箱，我看一下它的隔音效果。二呢，就是它里面的兼容性，它里面是用多种高频随机振动台，包括市场上各家的振动台都是可以，只要能放得进去都是可以用的。也就是说，市场上所有的振动台在里面都可以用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它外部的扩充，这个箱子你可以导入温箱，也可以导入其他各种环境实验，让你可以测试更多的环境实验。它也就是桌上型振动台的升级版，它也小巧方便，可以放在桌面上使用。对，而且第四个呢，它就是它的那个观测性比较好，它四周都是玻璃，这种玻璃是很做过特殊处理的，比较结实，也隔音效果、密封性都比较好。对，在测试的时候，你可以直接观测到里面到底产品发生了什么情况、事情，都能第一时间了解。对对对，下面我们就演示一下它的那个隔音效果。我们请现场人员连接一下里面的那个音箱。对，我们先打开这个，听一下声音。我们一会儿把音量调到最大啊。那现在的声音是很大的啊。我们等一下把门关起来，拿那个分贝仪测一下。对，现在马上就声音就会被衰减的很小。对，分贝仪呢？要不要上一下？对对对，可以明显的对比，然后关上门，立马有立竿见影的效果。对，几乎都听不到噪音，就比人的说话声音还要小。在室内的话就非常好，可以说是立竿见影啊，瞬间进入无音效果。对，相当神奇，不妨现场体验一下。好好好，行，这款产品我们就先介绍到这里。对，其实，因为目前桌上型正台的应用呢，大概是这样子的形式。那这样子的形式的话，其实在市场上的应用有很多缺点的。你比如说，像它这个开来开去，大家如果有实务经验的话，你这开来开去，就是第一，这个的密封设计本来就是错误的。所以，但是它会摆在的一个使用条件，又是人员能够操作的一个使用条件，所以就会很吵。所以对这种桌上型正台的要求，第一前提是一定要安静，那才会被所使用。但是市场上目前这样子的桌上型正台的一个箱体，它都是很吵的。那它很吵有几个前提，就是它这样子的设计是没办法实现完全安静的。那再来就操作是不便的，操作有多不便呢？因为太多人跟我们反映，它这个盖子抬来抬去的，它的操作员有很多现场都是女的，她根本抬都抬不动，所以这是一个失败的设计，但是是现在市场上存在的。那所以说我们才会做了这样子的一个改进。那再来就是说，这个振动台运作的时候，本身它是会晃动的，但是这个晃动呢，它是会连带在你放在桌上也好，你放在那个，比如说这边会是它控制器那个的位置，但是跟着动。那控制器跟着动，你的电脑也跟着动，这些都是错误的设计。其实这一种概念呢，已经被市场所淘汰了，因为有很多产线上面的用的桌上型正台，它都没有在用，原因就是因为太吵了。这些盖子啊，这个连杆它失效之后，很容易失效就对了。
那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东西的特性，就是为了改变市场上所有的问题而产出的。如果你有震动台，任何震动台，这个是双开门的，你大概都看得出来，你只要把它摆进去，那基本上它就变成你一个桌上型震动台的系统了。那最主要就是你关上去之后呢，它是完全安静的，请注意是完全安静的。